高铁面临了财务危机，财务改善方案最近就会出炉。除了可能让政府取得主导权，也包括了票价调整方案。交通部表示，高铁一定会降价，而北高最低可以从1630元降到1300元。高铁去年涨价一成，还是面临破产危机，怎么改善财务状况？高铁公司已经提出计划，在得到立法院及股东同意后，十月就会出炉方案。除了透过减资再增资，让政府取得主导权，交通部也明确表示，票价一定会降。原来就是我们的高铁费率就是有一个政府核定费率加上特许公司制定费率嘛，制定费率就是有20%的空间啊，这两个的部分机制会做个检讨。目前高铁的票价是政府核定费率之外，高铁公司可以自己再加20%，将改成除非有重大因素影响，否则不能加价。等于北高有可能从1630元降到1300。不过去年才涨价说要救高铁，如今又喊着要降价。学者表示，最重要的还有提升离峰时段的承载率，才救得了高铁。最关键还是在一些离峰、一些搭乘就承载率不高的班次，怎么样去提高它的承载率？学者表示，除了改善离峰承载率，还有频频出包的问题也得解决，否则以降价之名取得民众的认同，再由政府介入高铁经营，未来高铁再赔钱，还是得落到全民买单。记者林仲林、国煌台北报道。为了抗议中国人大封杀香港特首的真普选，香港大专24所学校从昨天开始发起为期一周的罢课活动，下午在香港中文大学百万大道上举行大会师。而根据香港学联的估计，总共有14000人来响应。接着我们来看看记者林欣怡、彭耀祖来自香港的报道。香港24所大专院校在香港中文大学的百万大道举行罢课活动，而他们也特制这样一个罢课专刊，里面介绍呢世界各国各样的学运活动，就是希望真普选这样的政治改革能够达到他们的目的。穿着白色上衣的学生渐渐涌入中大的百万大道，从制高点来看，场面壮观。学生估计大约有14000人共同响应。24所参与联署罢课的学生代表站上第一线，香港专上学生联会发言人钟永康代表所有学生念出罢课誓言。In the following days, we will have civil lectures in Taman Park to rethink the future of Hong Kong. Meanwhile, we will also go into community to working more Hong Kong people to join the battle.为了抗议中国人大封杀香港特首真普选，学生展开不合作运动，共同发起922罢课一周，要求中国人大向香港人郑重道歉，并撤回原本8月底封杀港人真普选的方案，同时展开立法会改革，确定2017年香港行政长官的提名办法，也要求香港特首梁振英等政改官员引咎辞职，希望能借着罢课行动敲醒香港社会。这不是真的普选，所以我们今天作为一个学生，我觉得应该用自己的力量去争取一些东西。对，我们不牺牲的话，就不会有什么改变。中大新闻系的学生也肩负起传媒责任，不停穿梭现场，希望能比照台湾的太阳花学运，及时将最新的消息透过网络传出去。我们新闻系的同学有些去采访，有些拍短片，有些同学在这边做即时的新闻，在 Twitter 发放一些新闻到给别人看。学生希望罢课能够遍地开花，进而影响到市民能够进行罢工以及商人罢市，这三罢都是希望香港能进行政治改革。以上是公视新闻连线彭耀祖在香港的采访报道。台中太阳饼传出染馊之后，买气是继续的往下掉，业者就公开呼吁，目前上市的太阳饼都是安全无虞的，希望在接下来的10月10号台中太阳饼节可以渐渐拉抬买气。
踊跃来吃饼哦！抢救台中市的太阳饼业，台中市长胡志强和糕饼业者，每个人手拿太阳饼大咬一口，现场成了吃饼大会。刚出炉的，到现在还热的。台中市东山路太阳堂食品卷入馊水油的风暴，让台中市的太阳饼店生意大受影响，连带影响到中秋节的买气。糕饼工会估计，台中市550间的糕饼店业绩大约剩下以往的一半，而中秋旺季过后，业绩继续往下掉，算一算业绩惨跌了6-7成。急货，哦，大家吃很多饼会差一点，但是一般会慢慢恢复，但食物呢恢复的那个力道没有那么好。而当初使用到馊油的太阳堂食品业者也出席了这场记者会，因为涉嫌隐匿被重罚了200万，除了再度致歉，业者也坦承压力实在不小。我们也是依法，那今天当然是有误用到，就是不对。近百间业者联署推出食品登录机制，强调台中市550间的业者使用食材安全无虞，而自由路也在接下来也将推出太阳饼买二送一，能不能挽回消费者的信心，还要继续观察。记者林建生、彭焕群台中报道。这次凤凰台风总算为北部地区带来降雨，虽然北台湾还不至于缺水，不过国内民众的用水量似乎还是不太节省。就有民间的基金会估算过，我们每一天呢是喝2公升的水，但是却是用了73公升的干净水来冲马桶。把洗衣机架高，流出来的水用桶子先收集起来，再靠马达把水抽到马桶里来冲水。深水达人透过这个装置，让一家四口一年省下88%用水，相当228辆消防车水量。对水这么斤斤计较，是因为每个家庭几乎有30%干净的自来水都拿来冲马桶，实在有点浪费。我们一天只喝2公升的水，但我们花了73公升的水在冲马桶。这真的以台湾来说，我们水资源虽然说缺水的时间好不是很长，但是事实上我们是对水资源非常紧张的一个国度。几乎用掉12瓶600cc 瓶装水来冲马桶，台北民众每日用掉335公升的水，比起全世界平均高出近40%。水资源其实得来不易，八月北台湾没有台风，降雨量少60%。翡翠水库管理局指出，幸好有这一次凤凰台风，水库才有保险的进账。我们是评估是可以带来有3000万公吨的这个水量的进账，应该多个将近一个月应该。在台湾打开水龙头就有水，但非洲伊索比亚妇女每天要花几小时提10公升的水走上23公里。在这一场水足迹的展览上，主办单位呼吁民众，台湾是世界排名第18的缺水国，需要好好学习善用水资源。记者林们陈昌维台北报道。